以前呢，曾经有人问过我，你看起来明明就很健康很正常啊，不像是一个有进食障碍的人呀。其实呢，这句话让我很痛苦，但是呢，它又不是一个可以三言两语就解释清楚的话题。所以今天我想要来聊这个非常重要的话题。进食障碍是不能用一个人的体重或外表来诊断的。在普遍社会的认知中，很多人一听到进食障碍，他们想到的是在电影中 To the Bone 里面的那种女主的样子，通常都是骨瘦如柴、瘦到皮包骨的人，就是厌食症的代表。又或者是另外一个极端，胖到300斤、400斤的人才算是暴食症。其实这个观点是错误的，有很多看起来很正常甚至很健康的人，其实是最不健康的。我举个我自己的例子，可能新朋友不懂，我以前很喜欢健身，也很喜欢健力，如果可以的话，我会一个星期7天呢都泡在健身房里。那时候我的人设，别人看到我的样子呢，都认为我是一个很健康很自律的人。因为那个时期的我呢，很纠结我每天的那个步数，我每天都坚持要走1万步或1万多步以上，所以我经常在外面走来走去，导致呢我皮肤会比较黝黑。皮肤黑的时候呢，肌肉线条就比较明显了。我看起来就是健康生活方式的代表，我可以给你们看一些照片啊哈。可是只有我自己知道，那段时间呢，我的整个饮食和生活状态已经是很糟糕了。我每吃一口食物，我都要计算热量，有时候稍微多吃了一点点，就会陷入很强烈的罪恶感，我就要想办法把那个热量的平衡值再拉回来。总之我一定要制造个热量缺口。所以有时候当我暴食之后，我就会想办法弥补，我会用过度的运动啊，继续走啊，走个1万步2万步啊，或者更惨的是就是用断食来把那个热量拉回来。我的生活全部被饮食和锻炼控制了，甚至我出门的时候我都一定要去健身房，都一定要确保我一定要走2万步。所以外表看起来是在健康健身的人，实际上其实是一种被进食障碍控制的状态。当然我要先在这里停下来哈，因为健身的人很激动。曾经每当我聊到关于健身的话题呢，有的人的反应就会比较激烈。我这里分享的是我个人还有我的群组里面有一些姐妹的分享。我的重点是大家千万不要以一个人的外表来断定这个人有没有进食障碍。健身房里看起来最自律的人，体重也不是很瘦的人，甚至看起来有点壮壮的人，微胖的人，他也可能正在经历着进食障碍，心里正在承受着巨大的痛苦。那个时期的我最可悲的是我不了解进食障碍，真的，我以前以为的进食障碍就是厌食症的那一种，所以我没有办法意识到自己有问题。这也是我做中文视频的初衷啊，因为真的是太少关于进食障碍的资料了。再加上因为目前主流健身文化推崇了计算热量啊，甚至鼓励我们去吃欺骗餐、断食等等的行为，导致我们没有办法意识到其实自己是在一个饮食紊乱的状态了。我们要记得进食障碍它是一个心理疾病，所以它和我们的外表和体重没有任何的关系。因为社会崇拜瘦的人嘛，当你食欲小的时候，你有小鸟胃的时候，你就会被别人夸奖，觉得你很自律。甚至我以前也是那种曾经会说，哇，我多羡慕小鸟胃的人啊，因为我食欲特别的旺盛嘛，而我一直要去压抑我的食欲。当你能忍受饥饿的时候，你就会被夸，哇，你太厉害了。当你不能够忍受饥饿，你暴食的时候呢，就一大堆人来说你就是没有自律啊，你应该要去找一些替代品啊来吃一吃啊。鬼知道我做了多少所谓的什么酸奶蛋糕啊什么什么的，结果呢导致我的暴食更严重。就是因为这种主流社会的价值观呢，导致我们认为我一定要瘦到某个程度，或者是另一个极端，我一定要胖到某个程度我才叫有病。因为这样很多人延迟了寻求帮助，因为他们觉得自己不够严重，不配说自己有进食障碍。真实的情况是，只要你目前你的饮食或者是你锻炼的状态已经影响到你的生活了，它影响到你的心理健康了，这就是问题了，你就可以开始做出调整了，不用再去等到很严重的时候。我说真的，像我很严重的时候，我真的是有一种我活不下去了的感觉，就是如果再维持那种状态下去，我不知道我会对我自己做出什么东西啊。那如果你还处在犹豫之中，你觉得你自己像是有进食障碍又不像是有进食障碍，有什么办法可以
帮助我们判断自己是不是有进食障碍的倾向呢？今天我就要来和大家做一个小小的自我筛查。这些问题是来自 NADA 美国进食障碍协会的自测问卷，当然它不能代替诊断，但可以帮助你有一个初步的认知。我就读这些问题，然后你们呢在信里面回答一下是或者是否。准备好了吗？那我们开始咯。第一，你是否经常觉得食物和体重几乎占据了你大部分的思考？二，你是否常常因为吃东西而感到强烈的罪恶感？三，你是否会因为吃得比计划多而做出补偿，比如过度运动、催吐或者是极端节食？像我那时候就是我就是靠走路或者是任何有氧运动来抵消我这个热量更惨的是有时候甚至会断食。四，你是否经常无法控制自己的饮食行为，比如明明不想吃却停不下来？五，你是否会避免和别人一起吃饭，担心被别人发现你的饮食习惯？六，你是否觉得如果自己没有特定的体型或体重，你就完全没有价值感？七，你是否因为饮食或身体焦虑影响了你的学习工作、生活或人际关系？如果你发现在很多条问题里你都回答是，那就是一个很强的信号了，你很可能正在经历着进食障碍。这时候最重要的就是先面对这个现实因为我花了很长时间才接受自己有进食障碍的，才踏入康复的。不要责怪自己，而是寻求帮助。有条件的话呢，我们就去寻找心理医生、医院、营养师，或者至少把你的困扰告诉一个你信任的人，然后自己做一些功课，开始调整。我做了200多支视频最后在我结束这支视频之前呢，我想要提醒你们，进食障碍它和外表体重没有任何直接的关系，它看的是你和食物的关系，你和你身体的关系，你的心理状态以及它对你生活的影响。如果你现在在怀疑你自己就是在经历着进食障碍，你千万不要有那种我要等到很严重的时候我才要寻求帮助。你看像我这种等到很严重的时候才踏入康复我跟你讲，真的是花了几年的时间才调整过来的。因为呢，当你越早察觉，越早接受这个现实，越早寻求帮助，你康复的机会就越大，你也不用一直卡在这种恶循环之中。希望我今天这支视频呢，可以帮助你了解进食障碍。你也可以在评论区写下刚才的那些问题里面，你有多少条是回答是或者是否呢？那我们下次再见咯，拜拜。And it goes a little